吴姓民众驾驶自小客车在屏东市广东路住家前因手捧那个新台币约91万的工程款下车时当时突遇一阵强风造成那个手中的大钞散落，造成大钞散落一地当时有一名骑乘重机车的徐姓男子行经该处随即下车捡拾马路上的大钞约10余万后驾车离去被害人于16日清点相关损失后随即向警方报案，调阅相关的周边监视器清查徐显涉有重嫌并于17日的下午17时将其查缉到案经询问徐显坦承清账上述疑似的款项全案讯问后，依侵占遗失物罪嫌，函请屏东地检署侦办。